照顾高龄的长辈，国健署发展出了一套适合高龄长者的饮食手册。要透过食材的挑选，还有烹饪技巧，让长辈们不会再因为咀嚼功能的退化，烦恼到底能吃什么样的食物才好。有人吃根本美食啊，真的是享受。许多高龄者因咀嚼功能退化，餐餐只能吃流质食物，不只是不好吃，在摄取营养方面更会不足。而国健署为照顾高龄者，发展出高龄营养饮食质地手册，透过食材挑选、烹饪方式，做出一份适合高龄者的饮食。高达有90%以上的长辈都有缺氧，就是要帮忙我们的长辈可以在一个快乐跟健康的气氛之下，能够吃得下、吃得对、吃得够，然后吃得巧。常用的筷子、汤匙还有叉子来测试它的软硬度。但要如何区分食物的软硬度？只要透过家中的筷子、汤匙等，就可以轻松了解食物的软硬度。以筷子为例，若长者牙齿无法咀嚼，只能靠牙龈辅助，这时食物就是需要用力才能被夹成小块；又或者是汤匙需要用力才能压碎。牙口功能不好，但是咀嚼功能正常的人，来推我们所谓的容易咬软质食和那个牙龈碎细软食，在家里自行自备这些烹煮，那就可以吃到美味又健康的一餐。而只吃素食的长者，但因牙口咀嚼差，那该如何？别担心，只要几个步骤就能将难咬的蔬菜变得好入口。把它洗净、沥干，然后放到冷冻库里，然后冰个1到3天的话，那在烹煮之前呢，就直接拿出来，不用退冰，就可以直接下锅来炒，大家就会发现它的质地会变得非常的柔软。在家里都是吃一些稀饭，适当处理食材，注意软硬度。长辈们不再需要餐餐吃单调的食物，而是一份看起来美味且味道及营养都不缺乏的美食。人间卫视李琦台北采访报道。电视